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柔佛州，名叫李雅生。在2019年9月份，我院患上了肺癌，已经是第4期了。当时我非常的无助，选择化疗，但是化疗中非常的辛苦，药物反应让我全身长满了湿疹。皮肤也非常的干燥，奇痒无比，口腔没有口诀，又长期泻肚子，晚上睡眠也不好。化疗时医生有交代我多喝水，但是我家里的水是普通的水，我不想喝，喝了就会要吐。后来，2020年10月份。我太太的表妹玛丽金推荐我喝泰赫池好水 饮用水，可以马上喝上一大杯，非常顺喉。我又喝又喷，1个星期后，我觉得改善了很多，睡眠也好了，口味也好了。3个月后，我也请了一台水浴。每天喝上2、3斤泰赫池水，也拿来冲洗身体。6个月后，我的肺癌转移已经消失了很多。到了10个月，到了十个月，我喝了十个月，差不多喝了十个月，身体上的转移。肿瘤已经缩小了很多，我很感谢我的太太和我的孩子们长期用心的照顾，更加感谢表妹玛丽金介绍我喝泰赫池好水，给我喝出了身体。恢复了健康，医药报告也越来越好，大家生病别害怕，好好和医生配合医疗，也吃些营养品，再喝上泰赫池好水，让我们看到了希望，看到了光明。最后，谢谢泰赫公司伟大研发，让我们癌症患者有机会重生。谢谢大家，晚安。